哦，它有波浪，然后哎，它好快啊！快点快点快！哎，我太有波浪了。哦，这边凉哦。但它的行程跟它的行程不太一样。哎，我们刚刚前面是谁？这边啊，是他吗？会不会？哇，它跟我行程一模一样的行程。哎，它旋转，旋转，哦，大旋转，哦，好好玩啊！喜欢可以再玩一次啊。这个什么？我们要去那个瀑布吗？对呀，我要去那个瀑布了。他在喷水吗？是火而已。那个会怎样吗？我不知道。要卷进去。我要去瀑布了。不好意思，一点点，还蛮好玩的，蛮好玩的，超好玩。哎呀，我觉得我会吐哎。你要看远方，你看远方就好了，不要看近的东西。先转哦。